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新闻世界通，我是苏眉，邀请大家踮台湾看世界，用台语了解国际台。今日早起，又有90个北韩的兵仔下过两韩的分界线，这南韩的兵仔是开枪警告赶人。另外，这南韩的军方嘛表示，北韩的军队伫咧非军事区待地雷的时阵爆炸，是有2个兵仔死亡。 우리 군은 북한군의 활동을 면밀하게 추적 감시하고 있으며 확고한 군사 대비 태세를 유지한 가운데 유엔사와 긴밀히 공조하고 있습니다. 南韩的军方表示，今日早起8点半左右，大概是有20-30个北韩的兵仔走过界20公尺。目前是认为讲，应该是甲顶一届同款，因为草啊发了伤暗，无细字走过界的。 另外，南韩的军方讲，北韩最近是咧加强边界防守，确实有兵仔带着因家己带的地雷造成伤亡。南韩分析，北韩这2个月加强边界管控，应该是要加强控制兵仔，也有民众，防止因走去南韩。罗西亚总统普京今日去访问北韩，见领导人金正恩，预计明仔就会飞去越南河内。罗西亚是分别甲北韩也有越南签合作协定。 北韩会当对罗西亚遐摕到更较侪军事科技，越南是伫咧这乌克兰战争当中无愿意配合欧美制裁普丁，即阵因当中阁有合作，美国就公开表达不满。金正恩捌伫2019和2023年2摆访问罗西亚的远东地区，除了和普丁在会谈，嘛亲自邀请普丁来回访平壤。日记韩国的罗西亚北韩问题专家认为讲，以双方的合作关系，普丁回访北韩是真自然的代志。这摆和普丁做伙去的，除了新任的国防部长贝洛索夫，阁有包括太空总署的署长波利索夫、运输部、卫生部的首长等等。Северокорейцы будут пытаться получить военно-техническую какое-то содействие военной технологии. Думаю, особо охотно эти технологии им давать никто не будет. 罗西亚的媒体指出讲，普丁这摆出访会和北韩做伙建构会当对抗欧美制裁压力的贸易机制。对这，美日韩3国会保持关注警戒，注意北韩在普丁访问了后，敢有新的军事动作出现。We're not concerned about the trip. What we are concerned about, Trevor, is the deepening relationship between these two countries. Because there could be some reciprocity here that could affect security on the Korean Peninsula. 和美国更加不满的是，普丁这摆嘛要去越南做正式的访问。伫金正恩2023年访罗西亚的时阵，美国总统拜登嘛到越南的河内去会见迄当阵的越南总统武文赏。迄当阵美国的算盘都是甲越南诱到欧美阵营来，做伙来围堵罗西亚。但是越南虽然伫咧美中对立顶悬，和美国是同一个阵线，但是伫咧美罗之间，河内当局的选择看起来是完全无同。 罗西亚是越南上大的军备来源，陆军的长程轰炸机是持续以越南做活动的据点。罗西亚嘛和越南来合作，伫南海开采天然气等等资源。当然，和美方更较不满的是越南，唔但是无去进前伫瑞士举行的乌克兰问题高峰会，佮延前和欧盟针对制裁罗西亚的会谈，要替普丁的来访打造友善的气氛。即卖越南的店家内面是一大堆罗西亚乌营养啊，都会当看出这种关系。公司新闻请家人编译。 欧盟为着保护因的汽车市场，顶礼拜是宣布甲中国的电动车扣档税，中国就真无欢喜放调要报复。即阵中国的商务部就宣布讲，要针对欧盟的猪肉，也有因的相关副产品做反倾销的调查。虽然讲欧盟的执委会是讲因无介烦恼，不过中国的进口猪肉有5成是对欧洲来的。 所以讲，下骹即寡生产大国，亲像是西班牙、丹麦、荷兰，也有法国等等，都真烦恼讲无一会受到影响。 西班牙有名伊比利火腿伫中国是真受欢迎，不过未来伫中国有可能无法度食到这项好食物啊。中国商务部17宣布讲，根据中国畜牧业协会提出的申请，会对欧盟进口猪肉和相关副产品做1年的反倾销调查。中国这项措施外界早就想到啊，目的是为着要保护欧盟顶礼拜宣布讲对中国的电动车加扣相关38%的关税。不过欧盟执委会却表示讲一点嘛未烦恼，会密切关注中国的调查点数。 We're not the least bit worried because not all subsidies are the same. And any subsidies that take place under the Common Agricultural Policy, or indeed in any other policy area in the European Union, are strictly in line with our WTO obligations.
后面的猪肉生产量是占全球的20%，中国进口猪肉超过半数拢对欧洲来的。西班牙是当地上大的供应国，法国、荷兰和丹麦嘛占真大的比例。西班牙的业者已经开始烦恼讲，中国的反制措施会互猪农是真受冲击。但和欧盟的官员协商讲，敢会当避免来扣破坏性关税。Comerciales no benefician a nadie, ¿no? Y también, pues, por eso hacíamos un llamamiento también las autoridades, con todo el respeto del mundo, para que fueran también consecuentes en que el contexto comercial pues, va en una dirección y a veces el contexto institucional puede ir en otra. 不过，有意大利的猪肉大伤是老实在在，认为讲应该分散风险，把产品改卖去其他的国家。Non penso che sia così dannoso da parte nostra, che forniamo penso tutto il mondo, sia dei suini che del pollame. 但卖猪农是讲，若中国限制进口欧盟的猪肉，相关产业会受到重创。好在伫7月初时，欧盟对中国电动车启动关税进程，较紧找到解决的方案。公司新闻张惠敏编译。中国福建广东大雨落甲做大水，真侪地头水泵山溪水串流，桥断去厝崩去，上无已经有9个人死亡，17个人失踪。极端气候发威福建的东部地区，拜六礼拜是降大水后，积水积到要1个人这么悬。龙岩市一台载10个人的中型巴士伫路林歹去，掉伫水的中无法度震动。赶去现场的救援人员是救锁啊和救生裤，引导乘客是分配疏散到安全的所在。知影当地有家己大的老人受困，救援人员嘛较紧打水过去，用按的方式把老人救出来。山区的土石流甲民家厝拢摧毁。随即协调挖掘机等工程机械将救援人员送至倒塌房屋的顶部，协力将被困的老人抬至屋顶。在挖掘机的帮助之下，将2名受困老人缓慢地向安全地带转移。经济方面，这2天是互中国福建广东严重做大水，部分地区伫24点钟内是降超过370毫米的雨量，造成土石流引起崩山。另外，至少有17条河川中大水，伫福建有要380栋的民家厝倒去，伫广东是梅州县受创上严重。民众翕到这一直长的河水，甲河岸的地基冲甲拢无啊，互厝是厝去倒去，落落去河内面，看起来真惊险。另外，这个民众拄过桥要去兑换，外头准备要甲路边蓝色的桶仔扭转去的时阵，却看到眼前这条桥一下就互冲甲转去。好在在伊和后壁的车是下副大洞仔，才无摔落去河底。当地民众形容讲，这波大水后，就亲像是对天顶直接倒水落来同款，真侪庄仔头拢变作水乡。官方的数据指出讲，福建和广东拢总有9个人死亡，17个人失踪。但是有民众去网络爆料，讲广东梅州的水库伫16个半暝联合放水，造成一大堆厝风淹去，一堆人失联，死亡失踪的人恐惊比公布的加真侪。公司新闻张惠敏编译。是啦，一块小岛的海堡16时找到一个失踪的美国游客，不过这人是已经过身啊。这是6月到今希腊第5个热死的观光客。直升机伫咧空中飞，继续找失踪的游客。伫希腊真有名的度假胜地科孚岛，全国有几多位游客失踪。救援另外一个牵搜救狗来斗相共找失踪的游客，不过也是一直传来歹消息。有一位失踪的美国游客，昨日伫咧海沙堡互人发现的时阵已经死亡。真侪外国游客拢讲天气实在有够热。The heat also is very hot with the sun like today. And I've learned that one man died because of this heat. Now, it's sad. It's sad. 南欧国家最近拄到正热的天气，温度拢升到40度。希腊首都雅典也阁因为天气伤热，真有名的旅游景点卫城12宣布暂时关起无开放，而且真侪游客爱伫咧岛上沿着偏僻的山路散步，和掉山甲溺水嘅风险更加悬。专家讲，去出外活动的时阵爱戴帽啊，穿较浅色嘅衫裤，加啉水补充水分，做防日头晒嘅准备。Όσο περνάνε τα χρόνια και με την κλιματική αλλαγή επηρεάζεται πάρα πολύ και η θερμοκρασία στο περιβάλλον, θα είναι πιο συχνά οι ακραία υψηλές θερμοκρασίες, θα είναι πιο συχνά τα περιστατικά θερμικής εξάντλησης, θερμοπληξίας, ακόμα και οι θάνατοι. 这是当地1礼拜外以来第3件游客被热死的事件。
顶礼拜六有一位74岁荷兰的游客，伫萨摩斯岛用行路旅行的时阵失踪，互人发现的时阵已经死亡。6月初5是有3位游客死亡，而且到昨嘛，还有几落个人失踪。公司新闻郑伟林报道。瑞士洛桑管理学院今日公布今年的世界竞争力年报。台湾伫咧67个受评比的国家当中排名第8，比去年是退步2名。伫咧经济表现当中是对20名退步到26名。不过，咱若是对人口超过2000万人的经济体当中来看，咱是已经连续4年排伫咧世界第1，赢过美中日韩。今年一摆的 IMD 世界竞争力年报，10月是公布上新的排名。伫个67个受评比的国家内面，第1名是新加坡，第2名是瑞士，过来是丹麦、爱尔兰和香港。不过台湾对去年的第6名退步到今年的第8名，将自2019年以来连续5年的排名进步。引起讨论的是经济表现退步6名，那个第26名。如果全球的一个大环境它的减少率相对比较疲弱的话，那我们当然我们在出口的方面，还包括在厂商在投资的这个信心方面，当然都会受到影响。进一步观察台湾伫个世界竞争力各项评比的排名，经济表现落到第26名，政府的效能嘛退步落到第8名，另外企业的效能是对第4名落到第6名，这3个评比拢退步。不过伫个基础建设的部分是对第12名起立到第10名。不过若是以人口超过2000万人的经济体的族群内面，台湾连续4年拢是世界第1，全球排名赢过美中日韩。在签署对外的这些贸易上面，其实都面临比较不顺的情形，这是第一个不利的风险。但是反过来讲，过去的几年的这种重点产业投资上来看，包含像半导体，还有其他的一些重要的科技产业，我们在国际上树立了一个你很难替代的那个地位。专家建议讲，台湾爱搁较积极对外来签署新的贸易协定，另外嘛要保持亲像半导体这产业领先的地位，才能稳固咱伫世界竞争内面的优势。记者综合报道。日本东京澀谷车头附近是真热热，便若到假日也是过节，就会有人因为食酒庆祝，食到伤超过4假闹代志。是讲过去是规定这万圣节也是下年的期间，逐工暗时6点到加长工的早起5点，澀谷车头附近室外是禁止食酒的。将当地议会搁再修法，把这实施的期间改做是规年的。对今年10月开始，咱即马看到这红色的澀谷车头附近，用红色的线箍起来这块，逐工暗时6点到加工早起5点，拢总室外禁止食酒。那想要去日本佚佗的观众朋友，都爱详细查看卖，避免违法。原定的民众较早咧卖珠宝，拢是为着要买车，也是办 party 即寡额外开销。不过，通货膨胀到今年4月为止，是已经逼挖300%，所有的物件拢咧翻倍起。所以讲，即阵原定的民众将黄金珠宝摕出来卖，竟然是为着要应付生活开销，是要纳水电钱甲雅士费。伫个人来来去去阿根廷首都布宜诺斯艾利斯的街仔路，无人入来即间鞋仔店，不过隔壁珠宝店出入的人是真济。不是个因毋是要来买珠宝的，是摕厝邻组团的珠宝来估价，看敢会当卖一个好的价销。珠宝估价师讲，较早民众来买珠宝，大部分是为着买车，厝邻要重新换过，或者是开 party 等等另外的开销。不过即卖买珠宝是为着要纳基本的开销，亲像电费、水道、雅士钱等等。Nosotros acá las tasaciones son alrededor de 300 personas vienen por día. Nosotros somos 4 tasadores, trabajamos de 9 de la mañana hasta las 20 horas y alrededor de 300 personas llegan por día. 珠宝估价师讲，摕珠宝来估价人数是去年的3倍。有民众国不里将摕厝邻的选钞票来估价，伊讲这条钱要摕来纳厝税钱甲健保费。就算阿根廷有要一半以上的人口是伫咧散车的状态，不过从70年代开始，因只要有钱，就会摕来买黄金的物件来装它。El oro siempre es un valor de refugio, siempre va en alza. Obviamente que quizás no aumenta de un mes al otro, sino que siempre recomendamos que cuando compren dentro de un año lo vendan porque ahí van a tener realmente una diferencia. 因为考虑安全的问题，阿根廷的民众就算厝内有黄金的物件，嘛袂该挂伫分数顶。根据阿根廷国家统计局的数据，2023年规年的通货膨胀率是211.4%，2024年4月份已经到289%，共要到300%。所有的物价拢已经翻几啊倍以上，
为着要减轻经济压力，阿根廷的民众多算感觉会心痛，嘛国母里将爱甲厝里的黄金甲珠宝摕出来卖。公司新闻新乐培编译。南美洲的秘鲁发生真严重的儿少性侵害案件，竟然是已经持续14天啊！这牵涉在内是有900位老师，遐是一个原住民的社区，有500多位未成年的祖囡仔去互老师性侵害。这当中是有人不幸有生，更有人染着艾滋病。不过，秘鲁教育部长竟然暗示讲，这寡人只是伤早发生性行为，是原民社区的文化，无算是性侵害，引起社会大众的怒火。学生真受气，化口好，家长也去家伫教育局外口爱官员互因交代。秘鲁爆发大规模性侵事件，北部原住民社区的公立学校，为2010年起，就继续有教师性侵也是虐待未成年查囡仔，时间长14年。部分受害者甚至安尼有心，搁得着艾滋病。Son 524 denuncias a maestros que han violado a niñas, estudiantes, y con una probabilidad de 60% de contagio en adolescentes. 一直到顶个月，妇女团体才也出原住民学校集体侵犯事件。不过，这件代志公开了后，秘鲁教育部长竟然暗示，原民社区有特殊文化，不是性侵，只是稍早发生性行为。这项讲法是引起强烈的不满。En la cultura wajún pedían casarse con una adolescente, una niña que nacía o crecía, pero ellos esperaban a una edad madura para poder tenerla de mujer, más no tener violarlas a menores cuando tengan una edad menor, ¿no? Entonces eso no se ha practicado y nunca han violado a muchas niñas para decir que es tema cultural. Eso no ha pasado. Se ha defendido a las niñas y a los niños. 部长释言，秘鲁总理17赶紧出来拍火，强调侵犯都是侵犯，无任何文化风俗会当正当化性侵犯罪。Sin embargo, y en esto quiero ser muy claro, por favor, nada justifica que se pueda violentar el interés superior de la niña, el niño o el adolescente. 总理也答应会调查到底，佮提供受害者心理甲医疗资源。人权检察官是呼吁学校虽开除涉案的教师，也毋过到目前为止，只有111名涉案的教师方式透露。公司新闻齐婉玲编译。人类的长照服务真受注重，用因的一生陪伴人类的动物伴，因的老年生活嘛应该受到照顾。美国就专门照顾动物伴兽医，互因这寡动物会当伫咧上尾的生活当中过甲正开碗，嘛帮助因的主人做出安乐死困难的规定，帮助因甲因的动物亲人来告别。穿那些衫裤的兽医，摕医药箱一入门，就行向坐伫抱枕面顶的纽芬兰犬拉克比，亲切甲拉克比互动了后，准备开始治疗。We have a 13-and-a-half-year-old Newfoundland. And as she was aging, our vet, who also had Newfoundlands, kept recommending acupuncture as a way to alleviate some of the pain, to make her mobility better. 像人共款，伫得到慢性病也是治疗了后，需要长照服务，真侪老年的宠物嘛会破病会痛，需要照护。美国的临终照护兽医会当各处服务，提供医疗辅助，像开药啊治疗感染、减轻痛的感觉，也是帮助主人改变宠物的饮食习惯，嘛会甲主人做简单的代志，帮助宠物减轻病痛。We have more time to offer to clients to help them make decisions and talk about the problems that they're having with their pet, as opposed to, a busy local veterinarian that's also doing vaccines and surgeries and X-rays and ultrasound. 另外，国际动物临终照护甲安宁缓和协会认为，伫药无法度解决宠物的病痛时阵，临终照护兽医嘛会当帮助主人做出互宠物安乐死的困难决定，知影什么时阵该甲宠物讲再见。The most common concern I see with people is that they do not want their pet to suffer, and they want my help to figure out when their pet has crossed that line and they're suffering and they need to make that decision. 暂时，伫美国宠物失落甲送亲协会会伫网站提供资讯，帮助宠物主人了解安乐死甲疗愈悲伤，佮提供宠物安乐死的网络。每一礼拜会举办真侪届支援宠物失落的活动，提供咨商师、动物牧师等等，一个人对一人的心理咨商，协助主人疗愈悲伤甲失落的感觉。公司新闻台是同编译。
也那澳洲这几年是因为经济歹，真侪民众连家己都饲袂饱。不过在厝内底动物伴阁袂当互因咬着，就只好家己减食一顿来饲这寡动物。不过若是做到安尼，也是止赚袂落，就只好甲动物送去收容所。所以讲，即站在澳洲的收容所，动物的数量是一直的清悬。宠物中途家养家庭的职工将食物准备好，买饲饱一寡古锥的狗仔。实际上，澳洲因为通膨造成物价起，家养家庭也买袂起宠物的饲料，即马这拢是靠关系来。 How many have you got here today? At the moment, I've got 9 kittens in foster care and 4 puppies, and we've just had another one come in, so I can read it to you. This is how heartbreaking things are. We are in financial hardship, and unfortunately, cannot support this dog anymore. 毋但饲料、饲宠物的费用，也包括兽医的费用、住疫苗等等。澳洲人伫收入来源固定之下，同时房贷、租金、保险、教育、医疗甲电力的费用拢咧起，因选择毋出门，钱爱开伫应该开的所在，造成经济搁较衰退。厝内底有宠物的人，有一寡爱面临是家己食，也是互宠物食的困难选择。 根据咨询机构事务银行的宠物机构报告显示，有我1/3顿食袂饱的家庭选择家己少食一顿，互宠物会当食。去年全澳洲有370万的家庭3顿食袂饱，其中60%的家庭拢有工作。 It's terribly sad that you should have to make a choice. I mean, pets are the best therapy. So for families, to have an animal in their own lives or the children's lives is very valuable. But to have to make a decision between who you're going to feed, it's so sad. Each year across Australia, we're distributing about 400,000 kilos of pet food to charities and to families who come seeking that sort of food. We could certainly do more. There's a lot of pets out there and families that need this sort of help. 报告佮指出，真侪家庭顾不理从这后，只会当选择弃养宠物，造成全澳洲的收容所拢满起来。佮加上真侪饲主因为生活所费提升，无寄出来钱会当为宠物做绝育手术，致使宠物数量增加，造成更较侪人弃养。公司新闻新闻部编译。感谢您收看今日的新闻世界，我是苏眉，咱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再会。